Hello，大家。哦哟，你看一下官方新出的这个发型，要怎么在233乐园的商店里面获取？这是谁创造的？好美哦！我都没有，好烦哦！我也想要这些，可惜我没有时间看广告，否则我就可以拿到美领。好美！Oh my god！ 这么愧是233乐园，还真美。Oh my god！ 这个搭配简直是美爆了。今天就是来水片一下了。我想要做一件服装，官方为什么不直接给我？还要看广告，浪费我时间。我看一下，好美哦！哇，这是谁限定的？这是谁做的 ？Oh my god！ 真的好美哦！这件服装好搭哦，穿上这件之后显得自己反而更美了。怎么办？这件好漂亮哦，我想要。我没有，我都没有。我想要这个，这个很美，这件超漂亮。美女的服装搭配美女的发型，简直是 YYDS 了，只是我都没有啊。你们看一下，我都没有解锁！Oh my god！ 都没有那些发型，官方出来给我上搭，我就只能用这个而已。今天视频到这里，拜拜。